你是我生死相护之人，我不允许你伤他的分毫。你找我是因为我是绝命技，是增进你修为的绝佳工具，对吗？青瑶，你冷静一点，我对你并无半分虚情假意。 我知道你一直在替我寻找重生的法子，那，你接近白庆瑶，和我想得到的目的是一致的。青瑶对我真情实意，我如何下得去手？ 这么重的妖气，他就应该就在井下。啊！我不是让你在家养病吗？你来干什么？我担心你。大胆狂徒，竟敢闯我禁地！ 我们只是来取太岁，无意冒犯。啊！待着别动，找死！ 功力这么孱弱，还敢孤身行动，不怕死吗？秋韶未好，忧天心生。
水生木，木生火。右边是水，左边是火。土生太岁。千年紫金太岁。小狐狸，跟本尊作对，可想过后果？我要用紫太岁恢复一个人的记忆。紫金太岁只能治伤，再不走，我可要吃你了。山神，你怎么没死啊？你就这么对待你的救命恩人的？麻烦你将我送回我的神君殿，来日修成，定当报答。紫金续命丹除用以做耀眼的太岁外，仍需三昧真火熬炼7749日方可达成。你不要想太多了，薛老师道骨仙风肯定是云游仙山去了。老师疼我爱我，怎么会不说一声就走了？还有大凤，他又去哪儿了？静瑶，你替我盗取千年紫金太岁，又帮我炼丹恢复，点点滴滴，龙庭没齿难忘。从今往后，我希望陪伴你的只有快乐。自古人妖不两立，你们妖界那么多美女，我又算得了什么？静瑶，这辈子弱水三千，我只取一瓢饮。瓢之飘水奈何？瓢虽飘水飘流，非瓢飘水水自流。瓢之飘而水指诸尘奈何？禅心已作沾泥絮，莫向春风舞鹧鸪。流到花海。
就算是昙花一现，我无悔无怨，人生何须太多的誓言，时间只有你让我留恋，就算化成了火焰，我的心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你这个回答我还算满意。什么？只对回答满意吗？小哥哥，让我来陪你双休可好啊？嗯，来嘛，来呀，奴家陪你鸳鸯戏水呀。你们走吧，谁也无法代替静瑶。走吧。降服山神之火，你食言没有和我合作，是你因爱生恨吗？没错，当你出现后，我每次回头，他都只在你身边。你为了静瑶，不顾自身渡劫的危险回来守护他，又为了掩护我们逃走，中了那妖怪的法阵，到头来终归是我们欠你的。欠我一命的人是樱花，这笔账我一定会算。这是我柳家的圣药，可助你快速恢复功力200年。我带银花向你赎罪。你该关心的是静瑶。我发现他只有在看你的时候眼睛里才有光。you
冬庭，你这次回来身上沾了许多人气，小心前功尽弃啊。妖沾人气说明有人情味，且有我助他修行。放心吧姐姐，我担心的不是他，是你啊。我们妖的生活怕你不习惯呀。这没什么不习惯的，我们也是。快尝尝。这是障眼法，修行人不杀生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柳龙亭，银花那个孽障在哪儿啊？这教中人怎么认识你啊？银花是谁啊？不要理会他的胡话，这只狐狸已经封魔几百年了。这又是谁呀？啊，柳龙亭，没想到你也这么喜新厌旧啊。嗯，你这个疯妇，不要在此撒野。嗯。讨厌你这种男人，怎么对每个女人都是一副矢志不渝的样子啊？你这个疯女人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与静瑶之事，轮不到你这只妖狐来指手画脚。那么想逞强呀？想英雄救美呀？那我就成全你。鸳鸯会，此乃鸳鸯会的雄会。刚才他已经服下词汇，你若不吃，他便肝肠寸断而死。你考虑的如何啊？
今以后，你的小命就记在他的身上了。他生，你便生；他死，你也要跟着死。这游戏好玩吗？你怎么比我还傻？我们成亲吧。里边请、啊，恭喜啊！里边请、啊，里边请、啊，来，恭喜啊！哎，你们也来了，来了来了，好久不见了，最近修炼怎么样？真的呀，来，好，是的，哎呀，就是酒，大家为什么看不见我啊？问题在哪儿啊？太高兴了，是小新先生来了，喜的日子，是啊是啊。龙，恭喜恭喜啊！哎，恭喜恭喜啊！
婷，那不是我，我在这儿，你看清楚啊，冷婷。龙庭，我要你再说一遍当年的承诺。银花伴我千年有余，对我恩深似海，无异余生为报。那他算什么？那龙庭，那我算什么？暖床丫头而已。拜堂。刘龙庭，二拜四海八荒，您对我说过的话，做过的事，全都是假的吗？夫妻对拜，刘龙庭。我再最后问你一个问题，来人，把他给我丢出去。你走吧，别逼我。
无耻蛇族居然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杀了薛老师。小心，别碰他，尸体有毒。老师是我在悬崖边发现的，他身中蛇毒在先，被吸食精元在后，肯定是你们蛇族所为。你们这些蛇妖，究竟是谁杀了我老师？你的功力大增，莫非是我？是我杀的，银花乃我命中瑰宝，为他杀多少人我都愿意。话可说，唯独你杀我老师，无法原谅。你们吃了鸳鸯会，和昭儿同生共死，真是可笑。景瑶。景瑶不孝，真该千刀万剐。既然拿回了元丹，还不快点替本教主寻找捕灵猎物，
龙庭，你的伤。姐姐从未杀生，不便狩猎。他不狩猎，牛病殃殃的，那我怎么办？你看，灵力不足，连聚魂散维持我真身的时间都越来越短了。当年之役，龙庭无能，没能及时相救，害你魂飞魄散。龙庭自知心中有愧，早已立下终誓弥补。弥补？怎么弥补？皇天不负有心人，我肯定会想到办法。届时教主便可重塑真身，恢复元神。龙庭，别忘了你的承诺。蛇蝎毒妇。来了啊！小花挂件儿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里边请。来一个。是前面这小东西。是。哎，没错。来一个。走呀，来了啊！来一个。金瑶，再来啊！我打听过了，你这脉案，有一个人能看懂。姑娘的夫婿可是妖族？你怎么知道？祖上捉妖的，不过我胆小，学习医术。我该不会……两月有余，我去给你抓药去。海狼，五百年前，你爱我如命。现在竟然如此冷漠，其实你到底是谁呀？为何总是对我苦苦纠缠？你这妖孽，离韩大夫远一点。哼，听说你那场鸡飞狗跳的婚礼上，银花他知道你们同命相连，气得够呛啊。赶紧把鸳鸯会给我解了！不自量力！笑里藏刀。静瑶，要么走，要么死，你自己选。你就这么怕我？你的眼睛告诉我，我们既为亲，也为仇。静瑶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但有些事情我没有办法选择，所以我把……鸳鸯会解除之日，就是你我生死决斗之时。你小子不错啊，这姑娘不错。
那，这是蟒蛇的牙印，这是蝮蛇的牙印。姬坚。姐姐，银花与你们是一种蛇吗？银花为蝮蛇类，我们柳家皆为蟒。静瑶，那日银花要对你下手，龙庭为维护你性命才与他周旋，他是爱你的。这哪里是爱？那不过是谎言堆砌起的泡影。如果一切都是泡影，樱花又何须以我的性命来牵制于他？你姐姐，我请去樱花宫住上几日。龙庭。我要你再说一遍当年的承诺。银花伴我千年有余，对我恩深似海，无以余生为报。我情不思多情苦，一寸换成千万里。如果银花要你去死，你也会去吗？他对我有恩，如果他要我的命，我绝无二话。你愿意为他死，那我呢？如果那日我死在银花的手里呢？我自会随你而去，绝对不会抛下你。离开我了，
好吗？别怕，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。静瑶。我沿着你的气息找了数日，你竟被掳到蛇妖的地界来了。我带你回去。大凤，我不是被掳劫过来的，我是自愿跟他来的。毕竟是腹中孩子的父亲，而且我很爱他。我曾以为，对一个人的感恩即是爱，可遇到他，我才明白，原来爱是另一种情愫。我们相伴多年。你竟一点都不爱我，即便与你亲密相依，心却依然还是冷的，又怎么称得上是爱呢？你，柳龙庭，既然你无情，就别怪我无义。
老师，毁我婚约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。我劝你趁早打消了报仇的念头，你不过就是一个被龙庭利用的蠢女人。龙庭必有他的苦衷，被你弄于股掌，杀了我吧。杀你岂不是便宜了你？清秋莫愁，参见神君。找本君有何事？小妖想请神君合作。本君为何要与你合作？此举关系着一个您在意之人的安危。徒儿后悔当初没有听老师劝言，远离妖类，害了老师也害了自己。请您保佑徒儿早日寻得时机报仇。如此小怨，何须劳烦已故之人？你把我送回神君殿，我还没来得及谢你呢。上次在幽金殿发生的事是我对你不住，但是我并没有灭了你的元灵。被你所伤是我的劫数，早已抛之脑后。可恨的是，我视若珍宝的女子被你弃之如敝履，该杀。我以为你会过上幸福开心的日子，可是你并不快乐。一个被我三番五次辜负的朋友，他离开了。他放不下你，所以回来了。如果他回到你身边，有可能会爱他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
你不是替我去找大妖了吗？大妖哪有那么好抓的，总归要费些功夫。你这个妖妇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说呢？大佛是我好兄弟，你别乱来。别装了。不要，不要。哎呀。秀色可餐的男子，你想占为己有吧？过这条线，我不值得你拥有吗？当然，你值得。今晚你是我的。牺牲若能换，换。
换得你的幸福，那就足够了。旧恨一起算，摄魂诀。杀我老师，该死！你吸大凤精气。该杀！你利用龙体，真该千刀万剐！住手！静瑶，手下留情！手下留情？他欺我辱我的时候，可不曾手下留情。龙平，静瑶，别逼我。我逼你，那你把我杀了，才能救他。静瑶。如果不是他当年救了我，就没有今天你和我的这份感情，你明白吗？被我咬伤，你身上的遗忘咒肯定解除了吧？恭喜恭喜！谢谢。来来来，喝一杯。干干。真是。是啊。来，韩兄恭喜了。真是恭喜啊！恭喜啊！早上贵子啊。这儿。原来只有我一个人活在过去。安郎，五百年前你爱我如命，现在竟然如此冷漠。老师，您的仇终于报了。
可是大风，他这一辈子却不能善终。我们付出那么大的代价才把妖孽杀死，你居然还要替他收集散灵？我必须在一炷香之内帮他集齐元灵，否则他将永生万劫不复。至善之人，灵气宝贵，静瑶，求你灵气一用。静瑶，虽然她是妖，但毕竟对我有恨。待我还了她的恩情之后，再来向你赎罪。对不起，刘浪娘。你利用我神君殿的仙器，就是为了复活这只恶贯满盈的妖孽？对不起，打扰了。龙庭救人心切。龙庭，静瑶，别过来！重生法阵一旦启动，旁人无法介入。龙庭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元灵不足十元。需注入新的灵力，才起重生之效。静瑶，我一再负你，自知早已没有资格与你共度余生，忘了我吧。若能唤醒神识，定能抵抗雄辉的反噬，保你一命。静瑶，我好想和你回到百草轩，一起弹琴种花。没想到这么多年再见你，你还是放不下银花。我救了你，你为何不珍惜自己的性命？等待千年，只为这一天。
任凭弱水三千，我只取一瓢为念。他千年，我也等了你千年。幽君，抱歉，我们终是错付了。柳龙亭，虽然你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的不是我，但我还是要你活着。我穿了两次嫁衣，都没有嫁给我心爱之人。
你以为逃得掉吗？休要多管闲事！你怎么来了？静瑶呢？ 我在神殿外布了结界，静瑶暂且安全。龙庭，你要杀了我？你骗了我千年，这千年的情爱与时光，在你心里就这么一文不值吗？谎言终究是谎言，到头来终究一场泡影。 蛇蝎毒妇，伤害静瑶者死！我跟他之间的事，我自己解决。 有一个我喜欢了很久、等了很久的女人，跟你长得很像，她叫女溪。这鞭子本想送她当见面礼的。 以后蛇要若是欺负你，你就抽他。静瑶，无论是千年还是万年，我都要治好你。等你披上嫁衣。 爱恨相互纠缠，迷乱落帐昏灯相伴。月下独守空阁早已，秋水望穿离人和世间。若是良情还未断，问君何时能还？
欢，月光下旧梦重弹，青山。